穆斯，哎，教授，小龙在不在？小龙不在，您怎么有空来了？我有种预感，小龙可能有麻烦。您指的是？詹姆斯跟我说，艾迪·帕克到西雅图来了，就住在山本刚夫那儿。他和山本刚夫是好朋友，山本刚夫输了，他是不会袖手旁观的，而且他是个很有智慧的人。 既然艾迪·帕克来到了西雅图，而且就住在山本武馆，那小龙几次到山本刚夫那儿去切磋，也没听他回来说见过艾迪·帕克呀。哦，哎，这就是我所担心的。教授，这个艾迪·帕克极有心术，他总是摸清了对手的弱点之后再去交手，所以每战必胜。他在武术界 被称为百胜王。教授，我们现在就去山本武馆。不亮，我们去山本武馆。是吧？你还好吗？布鲁斯，布鲁斯，站得住吗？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你们为什么杀我师傅？